末他也敢吃啊，对不对？那是黄芥末。嗯，好吃啊。那你的脸怎么这样？到底好不好吃？好吃。真的吗？那你的脸怎么这样子？那你的脸怎么这么不开心？哦，好开心是不是？啊，好。妹妹，你的脸怎么这样？怎么了啦？发生什么事？发生什么事情？赶快再沾一口吃吃看。芥末他也敢吃啊，对不对？那是黄芥末。好吃啊。那你的脸怎么这样？到底好不好吃？好吃。真的吗？那你的脸怎么这样子？那你继续吃。对啊，他占一大桶。妹妹，你的脸怎么这样？怎么了啦？发生什么事？发生什么事情？赶快再沾一口吃吃看。你在看你的落布了。咱做查某囡仔吼，袂当安尼，老歌名声吼，较唔听咧。你安尼，一个介意一个，一个倒过一个。你袂使啦。什么时阵阁有一个凯凯，我也唔知。你。三字经你唔想读过了吗？孔子、孟子咧教儒家思想，你唔想听啊过？那呢？你安尼叫别个同学怎样啊？莫再玩莫莫，等以后再去讲。你是喜欢凯凯啊？阿比嘛是凯凯啊。凯凯。我跟你讲，你就介意我一个就好啊，听到无？什么怪？你不是介意凯凯吗？阿比嘛是凯凯啊。好，阿另外那是凯凯，我是介意，好不？好，你就介意我就好啊，好不？袂使，你讲咱介我尔，好无？你莫，你出去，一个家无欢迎你，你出去。你莫出去，吵起来。一个家是我爸，我出钱的，你敢有出着？出。闹家庭革命啊！你不爱出去，我紧唱 A B C 给我听。